就是我有一个学长，他本身其实他也是一个医生，那他自己也开诊所，不过他是成人科啦，成人科，他小孩子一开始都给我照顾，但是后来3岁了上幼稚园，他想说自己开点药，有常感冒嘛，然后就像开学季这个感冒很多，自己开点药啊，加减减处理就好了。那有一次他就是小朋友咳嗽咳了4、5天。结果到有一天早上稍微有点发烧，那他一样啊，就是本来要这样子，但他老婆就不高兴了，对，他就带着小朋友跑来找我，他就说他要来给我看一下，听诊器放上去，一听就觉得那个呼吸声很奇怪，因为不是正常，有一些那个水声，我当下就跟妈妈说，可能要去照个 X 光一下了，就他果然去照了一下，左边的肺部整个都白掉了，整个都白掉了，那。当场住院，本来是说因为那个肺部有积水，差一点还要插那个胸管引流。欢迎收看《医师好辣》，跟美女好辣医师团。今天3位特来宾。有一个亲子平台做了一个父母的旅程调查，很多人都是在成为父母后才开始明白，原来当父母真的不容易，是啊，很辛苦。那这个平台呢，就是想透过这些调查来了解这些旅途上父母的状况。其中呢，64%的父母在育儿过程中是感到焦虑的。这些焦虑来源平均有几名？几大重点。第4名是健康问题，一定的啊，担心。对，这个从还没有生怀胎就紧张，对，在肚子里就在担心。第3名3C 网络使用，现在你看看，3岁小孩子就靠网络养，每天看那个，然后唱那些看歌， iPad 养，对，我已经焦虑到我儿子只要碰手机，我就开始焦虑，对，真的，我就整个火就要来。第2名是亲子沟通，这也很难。荣登第1名的更难，就是我们的情绪控制。真的，时代不一样，为什么现在小孩子的情绪跟以前那个小孩子大环境都不一样？我真的觉得3C 影响很大。没有，我也觉得少子化，大家更疼，然后每个都有点傲娇，问题很多啦。对，真的。对啊，所以其实普遍现在家长是蛮头痛的，对，因为小孩情绪控管不好，在学校呢就会有攻击同学、跟同学吵架，或者是长大直接攻击别人，爸爸相当都在担心，担心别人小孩，担心自己的小孩。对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家长百百种啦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分成2派。是啊，一边呢是自责派。对，这自责派的家长怎么样都先怪自己。对，我们这边怪东怪西派，这个就是其实有点严重。对的，我们是比较明理派，这我扛下。今天丽婷呢就到我们的怪东怪西派，对，好不好？跟朱婷呢在一起，经费不足。好了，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个问题哈。你看，现在小孩子异常难发现，调皮生病只有一线之隔啊。那个小孩子身体不舒服呢，就医的程度很难拿捏。这很难过哎。真的，其实而且我是生女儿嘛，但因为女生就有很多妇科的病，然后像比如说台湾偏潮湿，所以像我老婆以前就是很常发生尿道炎之类的。那比如说女儿一生出来之后，其实我当时也不太了解说。这么小就会有妇科的病吗？我其实没有太在意这件事，所以比如说以前基本上他喝完奶，想说配方奶喝完，那水量已经够了，我也没有特别再去教他再多喝水，对，然后或者这么小也不会去补充蔓越莓嘛，不会去做这事，然后更别想说我后来搬去林口，其实林口的湿度也算蛮湿的，对，但我就没有意识到这件事，然后甚至到他后来开始有意识，他想尿尿的时候，他手不自觉会去摸，那小朋友手上其实随时都有很多细菌，对，然后才2岁多他就尿道炎，哇，尿不出来，痛到不行，然后哭到那种很用力想尿出来都尿不出来，然后才意识到说天哪，我有多失责，是，对，然后就后来大家就不能怪你了，没有，可是因为我会觉得说，因为我自己很爱运动，我很注重喝水这件事，但我没有把这好习惯带给他。所以在他2岁他得到尿道炎那段期间，我非常的自责，然后我无所不用其极的让他身边每个地方随时看到有10个水瓶，对，我看我各种水瓶 ，Elsa 的啦，美人鱼的啦，让他会有想喝水的那种就是欲望，而且你一定要以身作则，喝给他看。对，我吃完饭喝水漱口，然后或是运动完好喘的时候怎么办啊？帮爸爸拿那个水过来。我家陪我运动的时候，叫他帮我拿水，然后那你自己喝。他说对，好热哦，我也要喝。睡觉的时候我会放那种最方便的吸管杯，然后夏天可能加1个冰块，让他觉得凉凉的，放他床边，而且随时可以拿到的。你的方法用错了啊！你要给他一点点颜色，一点点味道。我那个小外孙呢，我告诉你哦，他呢很喜欢柠檬。
我们就会要加一些小块柠檬片。这么特别的小孩，好喜欢酸的，真的哦。对，然后他就很喜欢喝水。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觉得你给他加一点点他喜欢的，当然不是不好的东对，西。我觉得你加柠檬是很棒的方式，因为有点酸酸的感觉。教小孩请教我，室外高所以你也是自责派的。不是，我不是自责派，我是照顾派，怎么没有这一派？哦，来，我想那个照顾过程一定都难免有一些小朋友不舒服、很自责的情形啦。那像这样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就是我有一个学长，他本身其实他也是一个医生，那他自己也开诊所，不过他是成人科啦，成人科，他小孩子一开始都给我照顾。但是后来3岁了，上幼稚园，他想说自己开点药，有经常感冒嘛，然后就像开学季这个感冒很多，自己开点药啊，加减减处理就好了。那有一次他就是小朋友咳嗽了4、5天，结果到有一天早上稍微有点发烧，那他一样啊，就是本来要这样子，但他老婆就不高兴了，对，他就带着小朋友跑来找我，他就说他要来给我看一下。那个学长还特别赖我一下说我那个老婆太紧张了哈，那你帮她安大一下，就是处理。然后说应该没什么事，我看还好这样。小孩来的时候，其实那天活动力看起来确实是不太好，听诊器放上去，一听就觉得那个呼吸声很奇怪，因为不是正常，有一些那个水声那大部分就是那个肺泡里面有一点水的状况。那比较一下，两边。有一边还连声音都听不太到，那个肺等于是有一边可能发炎的更厉害，连呼吸声都不太到。我当下就跟妈妈说，可能要去照个 X 光一下啦，因为这个听起来应该肺炎，而且是比较严重的肺炎，因为可能有积水。对，那我还请他赶快先处理，之后我就也赖一下学长说，他这次好像太太是对的，这次好像是有需要住院的状况，就他果然去照了一下。左边的肺部整个都白掉了，整个都白掉。那当场住院，本来是说因为那个肺部有积水，差一点还要插那个胸管引流，但是因为还好孩子看起来活动力稍微还可以接受，所以后来用一些物理治疗的方式，再加上抗生素施打以后，他有慢慢恢复啦。不然本来是说要插个管子住加护病房这样。对，所以跟大家讲就是遇到小朋友的状况，尤其18岁以下，还是尽量能够找专业儿科医师。对，那小朋友其实因为就医的部分，其实到底什么时候需要就医，我想也是各位家长都是非常困扰。一般我简单讲就是，如果这个情形跟他以前感冒感觉上不太一样，不管是爸爸或妈妈，有一个人觉得有一点状况了如果2个人都觉得怪怪，那不用讲，那一定是就医啦。如果他今天最常见的咳嗽、发烧、肚子痛、呕吐，如果他今天咳嗽是伴随会呼吸会喘，或者是看起来他呼吸是急促，就是胸口会这个起伏很大，而且已经没在发烧平稳的时候还是这样，那可能就要小心，这个可能有一点状况。那第二个就是发烧什么时候是要赶快就医，因为有时候发烧1天2天观察活动力，那是什么呢？退烧以后的活动力，已经退完烧，温度正常，他看起来还是没有活力。其实小孩不太会装说发烧不舒服啦，大部分他可以玩，他都玩得稀里哗啦，对，有时候40度还是照样玩。所以看起来活力不好、退完烧的，这个就要当下还是要小心一点，尤其是婴儿更不会骗你，他随时吃不下啦，活力不好都是。那再来就是最常听到就是大一点的小孩肚子痛，小孩肚子痛没事就会喊一下，不是说一肚子痛就去，但是如果他是3、4个小时内都没有改善，而且那个痛是持续，因为很多痛其实会好一下又停一下好一下，那你就观察一下这个形态，而且小朋友肚子痛。通常真的痛的他也没办法好好看电视，或是玩3C啦。大概痛起来，他大概就是剩1只手，因为1只手要抱肚子，或是蜷曲在那里，这种就要小心。那呕吐也是一个大家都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呕吐有非常多重要危险的疾病会呕吐。除了肠胃不舒服以外，脑部的病变也会包括脑膜炎呐，或者是他可能有撞到脑水肿，你不知道，脑震荡也会呕吐。所以其实莫名其妙呕吐都要怀疑他可能有其他的状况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很严重的，我们叫做心肌炎，就是有些病毒会感染到心脏去，那这种情形也很常会持续呕吐。所以吐一次你可以观察嘛，
那假设吐了之后，大部分我们都不进食。如果他还持续吐了2、3次以上都没有改善，那这种情形建议还是先就医比较好。对，竹婷，我是就是属于那种就是大家就是放轻松，当父母真的要放轻松。有一次我儿子在幼稚园，老师很紧张打给我说赶快来，他摔倒了。就是他们小朋友幼稚园不是都会走一些体能课吗？然后有那个独木桥，他是在那个独木桥摔倒。但我是觉得摔倒还好，就去，然后我就看着他，我说手痛吗？他说还好这样。我说还好就回家休息就好。然后老师就说不行，妈妈你不能带他回家休息。不好意思，你是后母，是你亲生的吗？是亲生捡回来的。你谁给的？谁能你刚刚那一句来催缴管理费的感觉。不是，他真的很老实着头，然后他泪眼汪汪看着我，就说哦妈，对，已经不是都说他幼稚园了，可以了，大班了，很强壮了。然后呢，老师因为那种私立幼稚园就很紧张，就说不行，妈妈你要带去照 X 光。然后我就说没关系，因为我觉得我儿子自己也调皮，老师要牵他不给老师牵。我说你。然后我就说，然后老师对我还说是后母没有说，你儿子好强壮哦。没有，我觉得小孩子就是要这样子，自己强壮的长大。送去医院以后，一拍 X 光，马上骨折了，是真的断掉。哇！然后立马就进手术室。那他没有哭，也是他那个妈妈的脸。他一哭，他说你哭什么？不是，他儿子是坐在你们那一派自责派，调皮。我错了，妈妈。就含着泪等着医生帮他打钢钉跟那个石膏。这么夸张？真的，可是我就觉得这就是自己不小心啊。那你有没有因此稍微自责一秒？没有1秒就好，没有1秒就好。自己弄的，为什么要自责？没有，从那一次之后啊，他儿子在学校摔倒啊，一看老师要拿手机啊，不要打。陈医师有看过后母吗？刚刚就看到了。我之前有遇过一个门诊的时候，遇到一个妈妈带着孩子孩子发烧，全身起红疹。然后我的检查是发现说，原来他之前带孩子因为发烧去某一间诊所看病，然后医生开了退烧药，孩子吃了退烧药之后就全身起红疹。所以逻辑上来讲，发烧可能是谁传染病毒给他，但他全身起红疹应该是这个退烧药导致过敏的。那妈妈就第一句话就说：“你们医生很奇怪，为什么要开一个会过敏的药给我孩子吃啊？”我说：“妈妈，这个第一个，没有人会在吃药之前就知道说我对这个药物过敏。那我们当医生也不会故意开一个容易过敏的药给这个孩子吃啦。所以我跟妈妈说，妈妈不用担心，这个幸好这样子的药物过敏反应，我们用某些药物，甚至于时间过去就可以改善。然后妈妈还是很生气，就说你们当医生的真的要有医德啊！如果知道这个药容易过敏，你就连开都不应该要开啊。那我就想说稍微转移一下他的焦点，我说妈妈，如果你真的要怪，你应该要怪说谁害他发烧的。你那如果没有发烧，你开始撇清了，我根本那个医生就不会开这个药物容易过敏的给他。那妈妈说不对，你们如果只要有经验的人知道这个药容易过敏，你连开都不应该要开啊。所以我后来就想说，好了，我的目标就是把你的孩子疹子消退了，把你的孩子温度稳定了，你应该就没事了。结果他出去之后跟柜台说他要申请诊断证明书，我觉得他是一副杀气腾腾。之后还要去找之前的医生算账的那种感觉，好可怕哦！忽然觉得竹婷挺好的，是不是？真的，当后母也没有不好。我们叫所有的妈妈来跟竹婷学习啊！真的，明理。我们来看看我们的下一个是吧？是听不到还是装没听到？听力语言异常怎么判断？怎样？你女儿怎么了？因为我女儿就是她很专注做自己的事的时候，有时候你跟她讲话，她没有听到。对。然后我当下就觉得应该只是很专注吧，可有一阵子有点频繁。然后我就以为是我讲太小声，我就大声一点，他还是会第一句没有听到我讲话。那我想说，我是不是站左站右的问题？我就换到左边 ，baby， 嘿宝贝，什么？他还是会有点慢，然后就开始觉得怪怪的，但没有想太多，想说真的，也许他很专注。就后来是幼稚园那个听力测试回来，他有一只耳朵听力就是怪怪的。然后因为当下问他，他好像又没事。然后就觉得小朋友实在很难判断，但那一次是因为刚好我要回去我的耳鼻喉科，我那时候长茧开完刀，我要回去就诊，我就刚好帮他挂了号，结果搞了半天，他从这里医生那个内视镜进去看，拉出一坨耳屎，超大耳屎，因为有时候小朋友不太敢挖，然后就变成他累积了一大坨，
然后后来一拉出来之后，哎，好像就真的不再有这种问题了。其实，在门诊的时候，其实很常看到耳屎塞住听不到的小朋友，非常常见，非常常见。但基本上我们还是会卫教爸爸妈妈，如果当小朋友很小，特别是小于2岁的小朋友，他们其实耳道很窄。所以在很多爸爸妈妈甚至去帮他们挖耳屎的时候，会伤到他的耳膜，要小心。对，所以我们一般都是卫教家长，其实不用特别帮他们挖耳屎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洗澡之后用棉棒沾水，稍微帮他滚个几圈就好了。那真的如果遇到他是那种膏状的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湿性耳，他的耳屎就真的会比较湿啊，然后会卡得比较里面。那怎么办？通常就还是必有人喝啊，对，就一定要去通常还是要来找我们把它夹出来，哎，他就听到了这样子。对，那我自己的案例是我其实就是自己本人，因为我的小朋友大概就是从3岁开始讲话，好像我们也听不清楚。我要吃鸡腿，鸡腿是什么？那就是鸡腿，就是他讲的不太清楚。那我就想说好，那我再观察一下好了，等到4岁，然后就等到4岁，他还是讲鸡腿，就是鸡腿，他还是讲成鸡腿。然后我想说不可能有问题吧，再等一下好了，就这样一直等到了5岁。好有耐性哦，等他长大，你为什么不先帮他挂个号，挂你自己的？没有，这个期间我也有帮他把耳屎夹出来了，然后夹出来之后我就觉得没问题了。等他长大，因为过了1年之后我就觉得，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不可能真的有问题吧？好，那我就真的还是带回去请我的学长帮他测听力。就发现他真的耳朵高频的声音是听不太到的。哦。对，所以就发现，他真的有这样子听力的问题，这样子。那我那时候是真的很自责，我就想说，我为什么要看了2年这样子，而且我还身为一个儿科医师，然后被诊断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开始讨论要装助听器。然后那时候心里真的是有点煎熬，我就想说，天哪，会不会有一些异样的眼光这样子？不过后来转念一想，因为其实我们近视也要戴眼镜嘛，对不对？那就听不太到，我们就戴助听器咯。对，所以就有跟小朋友做一些心理建设，陪他读绘本，然后我们还选了很帅的那个助听器，桃红色的这样子。所以要跟大家讲，其实呢，我们在很多小朋友听力的问题，就发现他们的语言进程似乎比较慢，那我们就要考虑他是不是没有听到。因为他听不到的时候，他就很难学着自己讲出来。对，所以这边可以给大家一个大概小朋友语言发展时程的进度表。大概1岁的时候，那个小朋友应该会差不多会讲一个爸妈有意义的单字。对，那1岁半的时候呢，可能会有一些叠字出现的，比如说妈妈抱。爸爸水跟爸爸要水，好这样子的那个语言出现。那大概在2岁到2岁半之间呢，他已经有一个简单的那个句子了。句子对，妈妈踢球球，狗狗踢球球这样子的句子。好，那大概在3岁的时候。家人应该要听得懂小朋友的句子，可以做简单的沟通的。那外人听不懂还没有关系，但是到了4岁之后，构音就很重要了，应该是大家都要听得懂。所以这个期间就是大家可以去观察自己的孩子，如果有哪一个部分比较遗漏掉的，其实现在全台的儿科诊所大部分都有这样子的发展筛检。那如果医师也觉得，确实他真的比较慢的话，我们就会转诊至大医院去做一个联合的评估，看是不是听力方面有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。这样子，但有时候小孩天生生下来就是在整你，说学校是不是？现在怪小孩就对了，朋友，不怪到小孩身上。我是后母派的后母。没有啦，因为有一阵子我就是觉得说，为什么跟我小孩讲话，他都好像心不在焉。就是你跟他可能他专注别的事情啊。对，就是因为他在看电视。对呀。但因为我跟他是有距离，比如说他在客厅看是我在厨房忙，那我就不知道他眼睛是在看什么，可是他都有回你哦。比如说，你等一下那个什么3点不是要去写作业，然后就停的0.5秒，好，这样，然后想说为什么会慢一拍，然后就想说，那个什么，你帮妈妈把那个碗拿过来，我一起洗一下，然后停顿0.5秒，你说什么？然后我就整个火就来。你不要火，因为电视比妈妈好看。你很容易火就来。他至少回答你。那阵子都是这样，然后就去看，原来他跟我说他没有在看电视，可是他把电视调很小声，他非常专注在那个影像里，但是他都知道要回，而且那个断点他都抓得非常的好，就是在要回答那一刻他都会回答。然后我就过去说电视关掉，我刚刚讲什么？那个狗还没喂，谁讲狗还没喂？谁？好凶，好凶哦！对，好事啊，对，可是你知道，然后怪东怪西都比较后母型。对
对啊，但那一秒，你那几个阵子，你就会觉得说，哎，会不会是他耳朵，对不对？要不要？你有想过你厨房离客厅很远？没有，蛮远的不是声音没进脑。真的有远。我以前教训我儿子的时候，我会念完以后，我说来，我刚才说什么？你说，再重新说一次。他一开始会讲，你说，我说。然后我就开始再骂一顿，骂完以后说来，我刚才又说了什么？然后他就差不多答对前3句，我说你没有答完，来我再说一次。等我讲到第5次，他就可以答完整个句子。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可以帮他们2个挂号吗？他们2个比较需要挂号。我觉得我刚刚我觉得我跟你是同一组。对啊，我们是，我们是。我刚刚真的错怪他了。像刚才竹婷那样讲的，我们都会跟家长说，在学龄前的孩子跟他们讲话要讲重点。然后不要太多比如说连接词、大道理、形容词，就是无谓的赘词，因为他们可能会因为那些词而分心。所以比如说9点了要上床睡觉，你就不要用问句。现在几点了？你还在这边干嘛？平常都已经跟你讲了什么时间做什么事，就你是有这样加关键事情，你怎么知道我怎么说话？聊起来就是不要问他们，不要问他们，就是灵魂拷问这个不行。然后再来，你就直接说9点了睡觉。我们在跟小朋友要求他们要下达指令的时候，是越简短、越清楚越好。那如果你觉得好像太严肃了，就加一点语助词。9点了，睡觉喽，睡觉吧，去睡觉啦。睡觉，我也要睡觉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加在前面。没有，我真的觉得养小孩跟养狗一样。See no no。对啊，是不是？你看，简单的老师说的。See no no， 那是小孩。对，因为就是学龄前啦，需要这样子。他们讯息量有时候太大，真的抓不到重点。对，然后我有一个个案是4岁的孩子，他因为行为问题来评估，就是老师叫他，他都不听啊，然后上课也不专心，而且就是会叫他做什么，他会做错事情的那一种。然后来评估的时候，我就发现这个孩子讲话特别大声，就讲什么都用吼的，然后已经很沙哑了。他有的时候会已读乱回，或者是我会跟他讲话好像当耳边风，然后我就跟爸妈讲说，哎呀，有可能是听力问题或者是儿时哦，可能去检查一下。他爸妈就说，啊，一定是阿公阿嬷啦，阿公阿嬷听力就不好，跟他讲话就是很大声，所以他就学啊，以为讲话就是要这么大声才对。然后我就说，那要不然还是先检查一下。然后他爸妈就一副说，你就专心做你的职能治疗，你又不是儿科医生，管那么多干嘛的那个感觉，对，透露出给我的这种不尊重的这个氛围。检查之后发现真的听力有问题，而且是儿时2边都有。那他从出生到4岁都从来没有清理过耳朵，所以就是满满的。那以及他就一直以为声音大概就是这种强度，然后他听其实都听不太到，所以会乱回，误认为过动啊，还有这个注意力不集中，已经很长时间了，最后才来这边评估。好可怜哦。对，那其实就是听力问题嘛，然后儿时，对。好，陈医师。然后刚刚讲这个怪东怪西哈，我们真的有怪到极致了哈。我之前其实有遇过。这个孩子来检查说他耳朵痛，我们检查说哦你是中耳炎，那我们就照中耳炎的治疗方法开抗生素给他吃，然后告诉他说这个要再回诊。好，就觉得就完成了一个很平常的看诊手续。那我也事后也忘记这个人后来怎么了。好，因为过几天有没有回诊，我当时是真的没印象。结果呢，隔了大概3、4个月，这收到一封私讯说。你害我的孩子听力受损，我就赶快了解状况，才发现说，这个孩子隔了3、4个月听力越来越糟糕，然后呢，他去看这个听力的检查，就发现他听力真的有影响了，然后后来的医生说，有可能是你上次中耳炎没有治疗好，所以他私讯里面他这样写说，你开药给我吃没有错，可是你没有强调一定要吃药。你有帮我约回诊没有错，可是你没有强调一定要回诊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我就是遇到一个开药给他，他不认真吃，叫他回诊他不回来，结果他怪我没有强调他要吃药。开药给他是要收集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我到最后我就告诉他说，妈妈，我真的开药给你吃，然后也约你回诊了，我就真的善尽我的职责。可是你说要强调到什么程度，我是真的觉得这对我来说是有点委屈了。那后来是真的跟这个妈妈没有再联络了，但是我相信她到现在
还是没有办法接受我的说辞，他还是在怪我没有强调。不可能跟你说饭局时间，但一定要来哦。哎，对，还特别想说要出现哦，不可能嘛。你到了不见得会有饭哦。我们要讲饭局。他就说你没有强调啊。那有时候啊，人有百百种啊，秀才遇到兵人，有时候真的没有办法。刚刚讲到这个对听力的异常哈，我们常常都说，哎，到底什么样的孩子我们要去怀疑这个听力会有问题哈？第一个就是他跟你说，妈妈，你可不可以讲话大声一点？我真的听不清楚哎。第二个说，除了听爸爸妈妈讲话之外，哎，电视他在看电视的时候拿着遥控器越转越大声，大家都觉得很吵了，他还觉得这个声音刚刚好。然后再来呢，他自己听他自己的音量，他也觉得自己的音量变小声了，所以他讲话越来越大声。然后再来，他听到什么声音，他就会模仿那个声音。那他讲出来的声音基本上就不正确，因为他听到的声音就怪，他讲的声音也会怪。所以有这种情况，你就要担心说，是不是这个孩子他的听力是真的是异常表现？来，我们看看接下来的吧。调皮还是过动，注意力不集中，难分辨。彦君。对，其实是过动啊，注意力不集中这个问题，其实近年来越来越多家长会觉得很担心，然后也会不知道孩子到底是什么状况。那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小朋友一般专注力的时长大概可以怎么算，就是他的年纪乘以2到3。所以比如说年纪乘2到3。对，所以比如说2岁的小朋友，他的注意力大概就是4分钟到6分钟。哦，对，所以如果他玩拼图玩了5分钟就走掉，他没有不专心。所以很多都是有一种不专心是大人觉得你不专心，所以这个就是爸妈自己要知道，哎，大概他们可以高度专心多久，然后这样子来判断。对，那我这边有一个个案是8岁小1的孩子，那他在上学一开始就会在教室里面走来走去，然后去跟同学讲话啊，然后就是通常啊有的时候会离开教室，然后重点是他很喜欢抢话。就老师讲什么，他我知道，哎呀，这个我学过了啊，已读乱回这样子，就每天呢就是非常的困扰。然后老师就说，那不然你坐来第1排好了，这样你就不会干扰同学。结果他在第1排，因为没有人可以闹嘛，就开始摇桌子啊、撕课本啊，然后摸东摸西，发出声响这样子。那老师处理了1、2个月之后，他决定要告诉爸妈，但他就把他孩子的行为，他做了什么，结果怎么样，都把它陈列清楚，然后这样子来告诉爸妈。爸妈就说，你做些做样子而已，你就是没本事。老实讲，就如果学校老师会教的话，小朋友怎么会这样？啊，我会教的话，我干嘛送去学校？那他就是直接怪这个老师，因为他爸妈实在太强势了，所以最后学校让他们统一转班。就换一个老师，结果他还是2个月过去了，就是依然是这种状况。那学校好不容易就出面请他说，哎呀，爸爸妈妈，那不然就去评估看看。那我们有什么就做嘛，没有什么就没关系，我们再想想办法。结果爸妈一来评估，就直接跟我说，黄老师，你就帮我开正常就好，他根本没有问题。你这个诊断评估书给我，我拿去学校讨公道。我的小孩根本就没有怎么样，就是这个学校，就这个老师的问题。我说，哎，我还没有评估，哎，他说就没有问题。我跟你讲，你不要浪费时间。我就说不行，我还是要把它评估。你要不要先评估那个妈妈？对，要不要先挂号？通常是要这样，没错。对啊。可是我们就会把焦点大家先集中在小朋友身上。结果果然他是有一些注意力的问题，注意力不集中、过动症，他这个是有诊断标准的。然后我们几个专业联合评估之后，发现他确实是这样，也不是随便乱定义的。然后最后呢，就跟爸妈说这件事情，他们花了大概1、2个月才接受这个事实。然后我就说，其实现在真的很发达，然后治疗的手法也都很先进，就搭配药物跟我们行为的治疗，其实很快孩子就可以步上正轨。那他后来接受了这件事情，然后好好的搭配我们之后，就没有事了。对，那这边跟大家来说明一下，调皮跟过动要怎么区分。调皮其实可以说是一种性格，对他可能就是比较爱玩啊，对什么事情比较好奇呀，然后或者是教养问题。那平常可能爸妈觉得没有什么的事情，然后在外面可能比较不合这个公共场合的规范，那就会造成他会有一点点调皮，但是他是可以控制的，然后也可以被教导的，所以这个就会算成调皮类。但是过动的话呢，他是真的没有办法控制，而且会
不管是什么情境，在学校也这样，在家里也这样，2个情境以上，他都是一样不专心，一样没有办法好好的听指令，叫冲动行为，这个就会算是比较是过动类型的。对，所以如果说大家怀疑小朋友可能有过动的话，其实网络上查我们都有这个诊断标准，可以去核对。大概有一个印象，说孩子是不是有过动的情形。我那个小儿子，我们家3个嘛，最小的时候那时候在小学，有人突然老师讲，那个你们家那个谁拿水壶 K 同学。哎呦，我想我们小孩子有乃父的风范。老师直接先怪他，都是你教的。我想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发生这个事情？就会了解啊。然后他后面那个同学呢是个过动儿。这没事就弄他，没事就弄他，弄1次、2次、3次，他可能忍不忍，什么就拿起水壶就给。极限了，极限了。对，所以我们有时候要了解，对那为什么 K？那不是一味就怪小孩，真的然后知道原来是这样子，事情要去找原因了，要了解啊。妈妈最怕听到黄金治疗期，对，黄金治疗期这很恐怖。错过怎么办？错过怎么办？就是一旦你好像没有注意到那个治疗的时期，你好像就把他的人生好像就是搞砸了，还怎样？你就会觉得很害怕。我就有双胞胎的其中一个就是哥哥，他从好像4岁到5岁左右，他就会这样子哦，就是用空气这样，这不是通常都是大男孩才会有那个投篮的那个动作吗？然后我的小孩4岁5岁就会这样在就是他有看电视啊，对啊，灌篮高手啊，看外面，他就未来的林书豪，我也每天都会干这种事情。林书豪很 OK 啊。我没有看过4、5岁的小孩一天到晚就是没事也要自己在那边这样子，好他在练手感，怎么了呀？她老公每天都这样。那我老公从小就这样。然后我就开始回想自己，我自己好像有一点过动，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会不会我遗传他也是有点过动这样子，所以我就把他带去给那个就是发展评估的专家去看，然后那个发展评估专家他就跟我说，其实我的小孩看起来是有一点好动。然后而且我那个小孩其实冲动控制有一点问题，就是他常经过哥哥或弟弟，他就会伸手，就是喜欢就是弄人家一下，弄人家一下，就很容易吵架这样。然后他就说他的冲动控制的确有点问题，但是我们不能说他是异常，只能说他这一项还没有发展好。好，我们要有一点耐心，要等他发展好，不要就是好像一点就是好像有点不对劲，就觉得说他是怎么了，是不是过动还是注意力不集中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我们这种妈妈就是很容易紧张，也很容易自责。我是那种自责到什么地步呢？自责到我有一次有一个小孩他生病了，然后我就一直跟小孩的爸爸说，他就是中耳炎或什么，他说他耳朵痛，你带他去看医生。然后小孩的爸爸就会跟我说，哎呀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就过不久，隔天他真的越来越痛，带他去看医生，就真的就是中耳炎。哇！这时候一般的妈妈会怪谁？怪爸爸，对，怪爸爸。但我还是怪自己耶。我说，爸爸，对不起你，我为什么要让你有这种爸爸？我就怪自己。这是算追根究底啦，到源头。源头就是我不应该让你有这种爸爸的，我就怪到这种地步。后来我才渐渐调试自己，就是不要给自己这么大压力。哎呀，真的怪我没有娶到这样的老婆。是，这老婆也很好其实我自责。分享一下在诊间看到的案例，遇到的一样也是非常自责的妈妈，就带着2个兄弟6岁7岁，在诊间也是坐不住，在那边滚床啊，在地上滚等等的，然后抢我们的耳镜去看这样子。那问到妈妈就一个很忧郁的样子，就说她只要带他们出门，她都紧张到会一直跑厕所。因为他太焦虑了，然后甚至小朋友没有去上课的时候，他可能前一天都要想明天要怎么对付这2个小孩，要把他们打昏，还是给他们喝个过敏的药让他们睡着，然后他就是焦虑到我的诊间一直在掉泪这样子，对，就可以知道就是说小朋友后来诊断确实有一点点的过动、注意力不集中的部分，然后也进入治疗，但反而我们发现妈妈更严重一点点，所以我们就还是有给他一些身心科抗焦虑的药物。那就刚好就是2个都治疗好了之后，他们就比较平和一点点的，所以其实还是会有案例，小朋友的疾病会影响到妈妈的情绪，甚至生病的案例。是的，一定的，互相影响。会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的是，小孩整天懒洋洋，是营养肌力不足还是懒？一又是你又是你了哦。
那因为我有一个小孩，就是一样又是双胞胎的，另外一个比较不好动，他就真的超级不动哎。譬如说2个哥哥在打球的时候，他就是可以直接躺在球场上，然后看着天空说那个云好特别哦什么的，他就躺在那边，浪漫派的，对，浪漫，很可爱的。他艺术家也不行，对啊，艺术家也是。看云也不会，看平板也不行。真的，就是其他小朋友在玩的时候，你怎么没有想要加入？这个就是感觉怪怪的。然后做的时候，他都会呈现就是，那个 W 型。我看书上有写说，就是他什么哪里肌力又不足，然后因为这样做 W 型，他会比较省力，所以他会故意这样做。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哇。那是不是就是肌肉发展不正常？然后或者是因为他是早产儿，就是脚在我的肚子里面有歪到，然后我给他的营养不足什么之类的，我就会开始一直。这会无限延伸。他真到胚胎无限上纲。真的啊，就是你会觉得说这些问题到底是，你就会很担心。一定是我怀孕的时候看了大法师。没有这么严重啊。结果呢，我就有带他去看医生，说为什么他都是做 W 型，是不是营养不足，还是他走路习惯内八，他为什么？就是懒，就是被妈妈遗传的。只想看云。对，结果没事吧？但不是，但是后来医生就跟我说，其实他也没有到那个就是营养不足的地步，因为有时候小孩他就是你要习惯让他多动，训练起来，反而越不动的小孩，你就是让他要动。要评估的会不会是依依？对了，没有哎，妈妈自己也去评估一下。彦君，对，像刚刚依依讲那个 W 坐姿啊，其实真的是韧带比较松、肌肉张力偏低的一个典型表现。因为那样子做底面积比较大，那小朋友比较不会倒，他们会觉得很稳。但是其实如果肌肉张力发展好的，他们这样做会不舒服，会痛。那如果他坐在那边怡然自得，你就要知道他这个部分是需要加强的肌力。所以如果说4岁半之后还有这样子做的话，一定要知道说，有可能是肌力不太够，韧带偏松。那如果这样子常常做的话，有可能会 X 腿啊，或者是内八，然后会有一些这种腿型的问题。那我有一个个案是8岁的小朋友，因为他走路很常跌倒，然后没事就脚酸，出国动不动就是没有办法走了，然后一定要大人抱或者是借推车，然后爸妈就发现他足弓的发展好像不是很好，然后就带来评估。那他一进那评估室，他就找地方躺。那这个就已经是很典型了，对，有椅子或是评估床，他就是要这边倒在那里啊。然后我想说是有多累，那后来我们评估之后发现啊，他关节活动度也比较大，手都会这样子啊垂下去啊，然后站的时候喜欢就是脚交叉3、7步这一种的，都是肌肉张力比较低。然后我就跟妈妈讲说，他平常是这样吗？他说，对啊，他都是这样子啊，坐没坐相，站没站相。我觉得他是懒。他不是，我跟他讲，他就会站直，他是可以做到的。我就说好，如果是正常只是懒的孩子，他放轻松站，他就是挺挺的；如果是放轻松站，他就会驼背了。这都是8、9不离10，是肌力问题。对，所以就这样子跟爸妈解释之后，爸妈就互相责怪。那爸爸就说，就是遗传到你，作为妈妈，对你就是不爱运动，然后你也不带你的小孩去运动，那他就变成这样子。然后他就说，那妈妈就说，我觉得像你。因为你一回家就开始滑手机，然后肚子挺那么大，你也不爱运动啊。结果我就说，等一下我来说一句公道话，你们2位肌肉张力都比较低，所以是你们2个都懒。对，我就说你们2个加在一起呢，这个孩子就是更加成了这个效果。微笑憋眉尾。对，所以这样子也会影响到他的足弓发展。那最后呢，我就是要求他们一定要全家运动才可以回来复评，不然我就不要接他们这个个案。对，所以他们就是很努力的一起去运动之后呢，就慢慢的在进步当中。那这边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懒跟肌肉张力。肌力不足到底要怎么样区分？懒其实就是个性啦，他能做，但是他不想做。对，他是做得到的。可是肌力不足人他不是哦，他心有余而力不足。他想好好的把功课写完，他想把字写得正，但他做不到，所以他要一直休息，他不是懒惰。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要请爸妈去分辨一下。如果发现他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不要责备他，赶快帮他加强肌肉张力，然后让他好好的可以去做他想做的事情。不然其实像肌肉力量比较不足的孩子，他们也很容易累啊，然后就东倒西歪，然后就会一直想要吃甜的，然后补充能量，然后常常就会过劳睡不着，隔天
注意力又不好，又被说成过动，对，所以这个就是环环相扣，请爸妈多注意。哎，你要讲说这个父母是要以身作则，对要是懒一窝，对爸妈懒，小孩子当然懒了，多出去走一走，对小孩子身心灵都是好。朱婷，我儿子就是在他们国小5、6年级的时候，就是每天迟到，一直迟到，因为他是一直睡不饱，然后一直睡，然后你叫他起来，他起来以后，然后又倒下这样。自己上学啊？因为我们家楼下就是学校了，5、6年级可以了。然后我还有一次就是叫完他以后，我想要他出门了，因为我听到已经乒乒乓乓，就我突然走出来以后，我看他倒在我们家门口。我一度想说，哎，你还活着吗？这样子，你真的好冷静。不是，因为我看到那睡要一找到崩溃，看到那个应该是疯掉，就胚胎的问题，开始送急诊。对，然后老师到最后真的就说，妈妈，你要不要带他去看个医生？会不会有嗜睡症？我想说，哇，这世界上真的有这个病，这样是不是？小孩也会。对，然后呢，我后来是真的有带他去看，就后来呢就发现说，哦，他是偏食，就是他长得比人家小只，位置都坐最前面，因为我算不矮了，我老公也不矮，然后最后就发现说，哦，他成长曲线就是比人家慢。有照片吗？小孩照片？哎呀，对，有。那时候已经国小5、6年级了，然后而且因为摄取不够均衡，就会发现他这个已经算是瘦了。中间那是你吗？那是我啊，对，然后都是左边的吗？那时候刚生妹妹，那也可能我也是，就是生妹妹的时候也比较，就是他就我想说已经这么大了这样子，但这时候他几公分？大约只有130几了。哦，那这偏小只，因为5、6，因为已经5、6年，正常那时候他们同学都超高。现在嘞？现在什么意思？这是爸爸吧？GD 啊，这我男朋友，对，儿子变这样，对他现在16岁，他180。天哪，一直责怪别人就可以养那么好哎，是不是？放着就会长那我真的不要太认真哎，我讲真的。你说前面那一张跟后面那张是同一个人？同一个人啊，而且6年级到现在应该差3年而已。他现在185，不相信哎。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对啊。那个王医师挑食会造成小孩子这么大影响？那个挑食跟偏食都会造成那个营养素摄取不足啦。那短期当然看不出来，但是长期下来对小孩其实对成长啦、学习，甚至在情绪上都会有这个负面的影响。你给他吃什么？他怎么可以一下动成这么高啊？后来有认真，终于认真了。我终于认真，因为我就后来想说，哎，好像不行这样，我就稍微发现说，哎，其实台湾如果我看过新闻，台湾有90% 的小朋友都缺钙，对，而且大人也是很难补。是啊，是为什么钙很难补？就是你会发现说，第一个妈妈一定想说喝牛奶，你赶快让他喝牛奶。但有太多小朋友他有那个乳糖的那个不耐症，他可能上面喝下面就拉出来了这样。然后再来很多父母可能就是什么吃鱼啊，什么一些钙片啊等等的之类。那我儿子那时候我就是疯狂给他吃很多的营养品。那而且因为你知道妈妈，我有担心过他。好，我相信。好，我跟大家讲为什么我有担心过他呢？因为我觉得男生就是要高富帅嘛。哦，那富妈妈做不到，帅这个已经天生注定了，起码要高，至少要有个高度。好，那我们3个至少要有1个嘛。所以我就觉得说啊，尤其是男生，我就要有肩膀，你至少要长高，因为妈妈就很喜欢高的人，我就觉得你要长高，所以妈妈就一直补。还有人家说啊要胶质啊，就开始讲低咖。真的，我想到最后我儿子就成为一个又矮又胖的球，好恐怖哦，就是。成长曲线很差，但是他的高度不够，可是他的体重过胖，热量过，你错了啦。对，然后小孩吃的东西又不是，我们又没有办法真的一一筛选，你就会到最后就是说，哎，你好想帮小孩补充，但是完全补充不到，要补对东西，所以我后来就好朋友有推荐，因为你知道妈妈群组，我们至少认真有在妈妈群组，就问妈妈群组，就发现说，哎。好像是真的有好东西，对，要不要介绍一下？既然大家有这边自责派的，跟我们这种乐天派的，那今天我当然是要带。太好了，缺钙一定要。来，就是这个霸高小。哎呦，我跟大家讲，真的，你知道，像我们这种，你知道比较乐天的妈妈，就是我们一定要找到好的东西。是，喝牛奶真的你没办法让它一直喝，所以它里面就添加了这种天然的这种乳源，而且它是水解的这种牛奶钙。所以第一个，它的摄取成分就会足够，因为我相信大家一定知道，就是一定要有钙嘛，你要长得好好的，你就是要有钙。那而且它是什么呢？它是这一包里面2.5公升的牛奶，它才能萃取这么丰盛的这个所谓的水解牛奶钙，所以对于有一些乳糖不
适的小朋友，它也是可以喝的。然后再来，我觉得很棒的是，它里面还添加了日本专利生态级的胶原蛋白。那这个生态级的胶原蛋白是来自于100年的大厂，所以你真的非常的安心。以外呢，它里面有5克的这个胶原蛋白呢，就等同于你要吃到15只鸡翅。那这15只鸡翅，其实说大家担心你吃的都是热量，但它真的是补到专业的东西，但没有任何热量。然后再来就是很多妈妈就想说啊，我还要它头脑是好的，所以它里面还加了这个微藻的 DHA。那 DHA 的微藻，我觉得好处是胜过一些海洋，因为海洋里面会有很多的重金属，但因为它是微藻的萃取，所以它的成分就是没有重金属，那它的含量就会非常的好。所以你会发现说，哎，我想要让它头好壮壮也有了，哎，我要让它赢在起跑点好像也有。然后因为它里面又加了维生素 D， 所以它把小朋友该有的，不管你原本可能是偏食啊。就维生素 D， 它可以帮助钙吸收，而且它里面是复方，所以它里面还有添加维生素 K， 它可以促进我们的这个骨质的钙化。那包含它还有添加镁，所以呢，它也可以帮助我们的这个骨骼正常的发育。最重要是我儿子现在喝这个霸高小子呢，他觉得真的很好喝，因为可可口味真的是每个小孩喝到都会爱上。因为我以前曾经有买过那个什么狼公会登短狼，而且下面给我儿子喝，他全部给我倒在马桶里面。哦，你说中药那种？对，我后来发现马桶都长高了，我儿子还是没有。所以我觉得对的东西真的很重要。很棒。今天呢，虽然分成2派，但其实很多时候父母都还是很关心孩子，无论是自责呢还是乐天，孩子都是我们的宝贝啦。不管是哪一派了哈，我们都希望呢孩子能够健康平安的长大，最大更要开心快乐的长大，是，好吗？谢谢大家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